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在16号碰上了75年来最严重的豪雨，导致了杜拜机场大淹水，交通陷入瘫痪。19号深夜，阿联酋航空一架从桃园机场飞往杜拜机场的班机临时更改，不让转机的乘客搭机。但是540名旅客当中，只有50个人是要前往杜拜，其他的490人被迫挤在桃园机场办理退票或是改票。 报雨狂下，导致杜拜机场淹水，飞机降落起飞都有困难。全球第二繁忙的机场已经陷入瘫痪。阿联酋航空发声明表示，受恶劣天气影响，直到格林威治标准时间19号23:59，班机都将暂停为转机乘客办理登机，之后出发的旅客才能从出发地经杜拜转机。一架19号深夜11:35到杜拜转机的旅客，则被迫在深夜挤在桃园机场，只能选择退票改票。但受影响的旅客权益该如何保障？旅行社会协助旅客跟航空公司要求一些相关的补偿，比如说住宿，或者其他安排这些的。但是因为这个也是属于不可抗力的因素，也要看航空局的安排。 旅行业者表示，不可抗因素影响航班，通常会协助旅客向航空业者要求赔偿。只是这回暴雨瘫痪杜拜机场，众人始料未及。记者桃园综合报道。